保罗的平行世界，道观和尼姑庵。唐朝武则天在唐太宗死后入安为尼，随后摇身一变嫁给了儿子唐高宗，成为皇后。杨贵妃奉唐玄宗旨嫁给寿王李瑁，之后入关成了女道士，在还俗为贵妃变成寿王的妈。请问唐朝的道观和尼姑庵究竟是怎么样的一个场所？一，涤尽凡尘，阳间轮回的地方。二，只有皇帝可以剽窃的风月场所。三，道德伦理的三不管地带。四，天人角力，颠倒伦常之处。五，上苍派遣，改变帝国命运之地。